前世大哥为了霸占我的工作名额，将我打成重伤，事后更是联合父亲将我赶出家门。流落街头的我，靠着捡破烂攒钱做起了山货生意，却在一次进山途中发生了车祸，被女孩救起，精心照顾2个半月。孤身之影的我成为了他们孤儿寡母家的上门女婿。然而结婚后，我整天忙于生意，与女孩聚少离多，以为赚到足够多的钱就可以让他们过上好日子。不曾想，当我拿着1000万采购合同回到小山村时，却得知女孩半年前上山采药时病丧野猪之口，而丈母娘因伤心过度抑郁成疾也投了河。看着曾经幸福美满的家，如今变得支离破碎，我后悔不已。要不是我，你就是个黑户盲流；要不是我，你们孤儿寡母流落到海城，能在海城安家落户，你早都不知死在哪片荒郊野地了。从昏迷中醒来的吕律，看着眼前熟悉又陌生的2人，猛然一怔。我这是重生啊！重生到了1982年，哥哥和继父逼我让出工作名额的那一天。如果你再不交出工作名额，就给我滚出这个家！这个家不待也罢，我们从此再无半毛钱关系。你有本事走了，就不要再回来，喂不熟的白眼狼！妈，我要离开海城，去新安岭山里找你的儿媳妇了。未来可能会很长一段时间内没办法来看您，但您放心，我会好好照顾自己。等下次我回来的时候，一定给你带给漂亮的儿媳妇回来。吕律坐在母亲坟前，轻声哼着后世偶然听来的叫魂歌，很有种魂无所依却无人叫魂的感觉。与继父断绝关系后，他在海城就再无亲人。亲人，大概只有北大荒深山里的那对孤儿寡母了。这一世，我将用尽全力，好好陪伴媳妇儿，让他们真正过上好日子。离开海城到达北大荒后，吕律拿着将工作岗位卖掉的几10块钱直奔供销社。他打算今天就进山了，所以锅碗瓢盆、马灯、锄头、斧头等物资都得做一些准备。在购置一些米面油盐后，吕律带着大包小包的东西出了供销社。经过路边一个自行车修理铺子的时候，他忽然停住。嘿，我刚刚还在发愁买不起枪，但不是可以做把弹弓吗？用着内胎剪成橡皮条制作弹弓，打打野鸡、松鼠什么的还是没有问题。老板，这半截内胆咋卖？你要那玩意干啥？我在场上有辆自行车被铁钉给扎了，想弄回去自己补一下。哦，那玩意我这多了去了，你随便拿走，要啥钱？谢谢老板。得了这内胆，吕律如获至宝，做弹弓的材料只差一个弓叉了。这事情简单，山上随便就能找到。翻过几道山脊，在一座小山岗上，吕律看到山脚下的数十户人家。秀山屯是这个屯子的名字，也是吕律前世入赘的地儿。依山傍水，一个如诗如画的地方。我现在就是个盲流，要是贸然进村里，搞不好会直接被人带走送到班房，还不如自己在附近选个地先扎下来再说，以后慢慢的一点点打入内部。4月初的新安岭，这才刚刚进入春季呢，还很冷。吕律最先要做的就是把自己的庇护所建起来。山坡上，吕律花了2个半小时，打整出20多根桦树杆子，然后又在河流沿岸割了不少干枯的茅草和老藤，花了1天时间，用这些材料搭建一个仙人柱，充当临时庇护所。米粥加大，降不顶饿，在这深山里，肉油才是王道。看来得尽快将庇护所完善好，将打猎的事情提上日程。接下来几天里，吕律一边挖地印子完善庇护所，一边用自制的弹弓打一些灰狗子、野鸡等小动物，偶尔还带着山货去供销社换取物资。这天，吕律在山里寻找猎物时，忽然发现对面山里一只熊瞎子正在掏蜂蜜。这黑瞎子浑身是宝啊，尤其是熊胆，弄到1枚能顶普通人1年的收入，可惜没枪。就在吕律为可望不可及的熊瞎子感到糟心时，对面林子里隐约传来狗叫声，来的速度极快。不一会儿，3条猎犬从林中窜了出来。受到惊吓的熊瞎子没能在树干上爬稳，庞大的身体顿时砸落下来。而还未等熊瞎子站起来，3条猎狗早已经一拥而上，被彻底惹毛了的蜜蜂也蜂拥而至。受到蜜蜂攻击，又有3条猎狗环视，熊瞎子也无心恋战，现在只一心想着离开这个鬼地方。而面对蜜蜂的侵扰，3条猎犬同样也不好受。饶是如此，见熊瞎子要走，他们也不肯放过。黑狗当即追上去，在黑熊屁股上又捞了一口，顿时就让黑熊有些抓狂，冲着3条猎狗一阵咆哮，前掌一落地，朝着离得最近的黑狗狂冲过去。3条狗一下子只剩下1条花狗，接连2条狗被废，那哀叫声就是对他最大的惊喜。他现在那还敢恋战？然而那花狗虽然夹着尾巴跑了，但刚被捞了一口，凶性大发的熊瞎子怎么可能那么轻易放过他？当即狂冲着追了上去。狗和熊瞎子都进了林子，吕律在山坡上一时间也看不到。打了半天，这猎狗主人怎么现在才到？卧槽，怕不是没打中，反倒被黑熊害了吧？吕律心里一下子有了不好的预感，没多久就看见熊瞎子一瘸一拐地钻进了林子。看着黑熊离开的方向，又看了看顺着河流往下飘的男子，吕律连忙顺着山坡快速下到河边，顺着河岸追了出去。数分钟后，吕律在河流拐弯处的缓流区追上了那男子，人没有断气，手脚还在水里无力地倒腾着。顾不得多想，吕律纵身跳进河里。真他妈冷！将男子救上岸后，看着他身上恐怖的伤口，吕律做了简单的处理，便背起男子往山下秀山屯赶。屯里住着个老赤脚医生王德明，前世吕律入赘秀山屯时，但凡有个头疼脑热、小磕小碰，都喜欢去找他。
大爷，救命！快往屋里送！这是咋的了？这人带着3条狗进山里打熊瞎子，被熊瞎子给挠了。我在对面山上看见，从河里把他给捞了起来，就给送到您这里来了。您老快给帮忙看看。呀，这不是秀玉他哥秀清吗？听到这个名字，吕律不由心里猛地一颤。这秀山屯里只有一个秀玉，陈秀玉，也就是吕律媳妇的名字。大娘，哪个屯的秀玉啊？就我们这屯的，这可是他们家唯一的男丁。哎，小伙子，听口音你不是咱这边的，你是？我叫吕律，从外边来的，就住在这山里头地印子里。前世我听自媳妇说过，有一个哥哥前几年打猎死在了山里头，没想到这辈子回来，在山里碰到的第一个人就是他的哥哥，还被自己救下了。吕律将陈秀清送到村医王德明家后，回到了自己的地印子准备休息。可就在这时，屋外却传来了一声奇怪的声音。没想到这么快就有猎物上套。此时，一只傻狍子正疯狂地在吕律设套的地方横冲直撞，试图挣脱脖子上的绳套。傻狍子，这生活在山里的动物大都需要盐，只是没想到效果这么好。第一个喝上我精华的，居然是只大狍子。看这屁股上的白毛，这特么不就是在为我点赞吗？也不知道那熊瞎子怎么样了，明天去看看，说不定有机会吃上熊掌。第二天，吕律再次来到陈秀清被熊瞎子伤了的地方，看到2条猎犬早已僵硬。按照猎人们的习惯，吕律将2条狗都埋在了树下，随后捡起散落在一旁的汉阳造步枪。看着地上血迹和脚印，这熊瞎子估计也伤得不轻。现在这枪里还剩下2枚子弹，倒是可以找个试试。仔细观察一番后，吕律当即提枪掐宗跟了上去。这么忙，明明一枪爆头了，这都不死。来不及多想，吕律子弹上膛，紧跟着又是一枪。卧槽，炸膛，完犊子了！看到情况不对，吕律立马撒丫子跑。可跑着跑着，忽然觉得不对劲，回头一看才发现熊瞎子已经一动不动地躺在地上。但为了预防万一，吕律试探几下后，挥动大斧在黑熊脑袋上又补了一下，随后才开始开肠破肚。铁胆还不赖！将熊胆小心地收起来，又割了熊鼻子，取了波棱盖，卸下2只熊掌和一些肉条后，吕律只能暂时返回。单这些就好几十公斤，多了他也拿不动。大娘，我大爷在家吗？是小吕呀，你大爷不在家，去区上买药水去了。快，进屋坐。昨天傍晚套到了一只狍子，我寻思着陈兄弟伤那么重，就给他送点过来，让他补补。陈兄弟还在您这吗？没有，昨天他家妹子和妈听到了这事儿，就请人帮忙抬回家去了。你大爷买完药水，等会回来。大娘，这只狍子腿您留着尝尝。对了，能给我指指陈兄弟家在哪吗？你等着，我就肉放好就领你过去。前世作为陈家上门女婿，吕律当然知道媳妇陈秀玉家在哪，但不能突兀上门，正好借李树梅帮忙，将事情变得顺其自然。青子，快看看，恩人来看你了。恩人，你别动，受了那么重的伤，就好好踏实养着。你这要是乱动，万一又牵动伤口，那可不得了。哥，快请炕上坐，妈给恩人倒水呀。哦，好。大娘，我知道你很急，但你先别急。这狍子是我昨晚套到的，给你们送一只腿过来，给陈兄弟熬点肉粥补补吧。恩人呐，你救了青子，就已经是天大的恩情了。还有你昨天托王医生给的40块钱，我们不能接，也不该接，你快收回去吧。大娘，陈兄弟受那么重的伤，需要休养的时间很长，而家里的开销处处都要花钱，这些钱你好生留着。要不这样，这钱就算我借给陈兄弟的，等到陈兄弟伤好了，挣到钱了再拿来还我。前世我出了车祸，被救到他们家里，不仅仅是陈秀玉对我无微不至的照顾，马金兰又何尝不是？如今重活一世，再次回到这里，又恰好救下陈秀清，改变了这一家的命运，或许这就是缘分。马金兰见推辞不过，只能招呼陈秀玉一起去烧水做饭。在陈家吃过饭后，吕律将熊胆悄悄留下，便离开去找村医王德明进山帮忙搬运熊瞎子。2人上了山，给熊瞎子剥皮取肉，然后搬去装车，整整忙活了2个半小时。大爷，我出来早到，这个熊掌和熊肉你拿上，然后剩下的麻烦你拿去给屯里分了。哎，你不跟我一起去，我就不去了，直接回我山上的地印子。熊肉不熊肉的倒没关系，但熊鼻子能治癫痫，波棱盖泡酒能治风湿，你能不能卖给我？我给你钱。大爷，不用钱，我这是送你的，你赶着架子车帮我拉这些东西，就算是帮我大忙了。再说了，我现在留在这秀山屯，以后说不得还要多多麻烦你。在这屯里，吕律最尊敬的人就是王德明。这个年头大家都穷，不少人去他家里看病，没钱就赊着，甚至有时候他自个还得倒贴钱。而吕律前世出车祸受的伤，就是他给看的病，没少从中照顾。送走王德明后，天已经擦黑，吕律正烧火准备吃饭时，忽然听到不远处的林子中传来窸窣声。流浪狗，从草丛钻出来的是一只黄毛母狗。这狗身上到处是疥癣，浑身皮毛上这里光一片，那里秃一片，还有几个地方似乎已经溃烂了。看这情形，它在这山林里流浪的日子不短了，真的可怜。看着这黄狗，吕律想到了自己前世被赶出家门后流浪街头的日子，心中颇有感触。吃吧吃吧，就是给你的。
黄狗像是听懂了吕律的话一样，低下头一口一块，几下就将那些肉块吞下。随后，吕律再次扔了几块狍子干过去。黄毛母狗抬头看了看吕律，下一秒叼起肝脏，转身跑进了林子。看着狗子离开，吕律也没有多想，继续给自己准备晚饭。然而第二天一早，当吕律出了地印子时，却被眼前一幕吓了一跳。3条刚开眼的狗崽子在前面的空地上追逐打闹，而那黄狗就安静地趴在一侧。猪来穷，狗来富，猫来开当铺。没想到不用自己去找，他就将自己的崽领着送上门来了，好兆头啊！身上累累伤痕，就说明这狗没少跟野兽搏斗厮杀，说不定养好伤了就能使唤。大爷，我那来了条黄毛赖皮狗，还领着3只刚开眼的狗崽子，不过受了伤，想请你帮忙看看。这狗我知道，它叫元宝，曾经是屯里刘炮的头狗，可是条好狗啊。刘炮3年前，刘炮上山打猎，被熊爸给拍死，一群狗也只剩下了这条重伤的黄毛母狗。后来刘炮死后埋山岗里，这条狗也不回家，就在那坟边刨了个土洞住着，成了野狗。自从刘炮死后，那狗谁都不让靠边，甚至屯里有几个喜欢吃狗肉的还去逮过，反而被咬伤。我是没想到那狗竟然会主动去你那里，这可是你们的缘分。这是条忠义之犬啊，确实是条好狗啊。大爷，我来找你就是想请你帮忙过去看看的。这狗应该是跟野猪干过仗，受了不轻的伤，还有身上多处疥血，又领着狗崽，得好好治一下。爷们啊，这狗身上的伤确实不轻，得挂点药水才行，但是看这样子怕是不好招呼。元宝，大爷是来给你治伤打针的，你可千万不能咬他，他是好人。大概是听到自己熟悉的名字，黄狗呜呜的轻叫一声，低头舔了舔吕律的手，不再抗拒。接下来几天里，在王德明的治疗下，黄狗元宝的伤好了不少，但治疗疥癣的药，王德明也没有，只能吕律去区里购买。而就在吕律不在的这段时间里，却有人悄悄将元宝给盯上了。还没有到庇护所，就远远看到有个人正拿着棍子挥打，在他前面，元宝狂叫着，跃跃欲扑，迟早弄死你这死狗！冯德柱，绰号大鼻涕，前世我没和他打过交道，但也知道这个人平时不务正业，游手好闲的，没少在屯里干偷摸的事儿。现在趁我不在，跑到地印子来，肯定是有所图。此时的吕律作为外来者，跟秀山屯里的人又不沾亲带故，还是一个人在这山里头独居，是最好的下手对象。回到地印子里，吕律先用大铁锅熬了花椒水，倒在盆子里凉着。按照王德明的说法，用醋和花椒熬水给狗清洗，可以治好元宝身上的疥癣。做完这些，吕律又拿出今天特意买的几样大料，将熊掌给糊上。熊掌贵为8珍，但这东西做起来却不简单，肉头丰腴，但骚味也极重，不用点大料去腥，做出来后可吃不痛快。说白了，熊掌其实就是块大肥肉。2个半小时后，熊掌终于被糊得烂熟，吕律只是尝了一口，就瞬间打个激灵，有种油要从毛孔里冒出来的感觉。第二天，吕律继续带上斧头弹弓，在林子里转悠。大鼻涕来过，担心真的会对元宝不利，他不想走太远，所以吕律也就在地印子两边的山上转悠，提着把弹弓小打小闹。现在要人手没人手，要武器没武器，猎狗还是崽子，想猎捕野猪、熊瞎子这些也只能想想。而且供销社那边已经禁止公开卖枪了，这个也是个问题。现在是1982年，枪支已经开始禁止公开售卖，但距离彻底禁枪的时间还有好几个年头。大爷，我昨天在山上远远看到冯德柱，似乎是想进我这里翻找东西，不过被元宝给拦住了。我隐约听到他放话说要弄死元宝。是那混蛋啊，他就喜欢偷偷摸摸。有一次他去我那里开药，临走的时候还把我晾在外边的狗头帽给顺走。想起这事我就来气，我现在打个电话给村长跟他汇报这事，让他派人盯着这家伙。大爷，不用找村长，我这里也没啥值钱的东西，应该不会再来了吧？不对呀，你不是刚杀了头熊瞎子吗？十有八九是冲着熊胆来的。熊胆我已经送去给我大舅哥，不是陈秀清了。那熊被他打了3枪，已经是重伤，我不过就是捡了便宜补了1枪而已。那熊胆他才是手工理应给他，何况他还受了那么重的伤。爷们仁义呀！我在想，既然大鼻涕会打熊胆的主意，会不会在知道熊胆在陈兄弟家中以后，也打他们家的主意？麻烦大爷回到屯里的时候和陈兄弟说一声。好，回去后我跑一趟，也顺便看看亲子的伤。时间一晃过了5天，就在吕律都开始认为大鼻涕不会再次上门时，大鼻涕他却来了。此时，大鼻涕小心地提着棍子提防着元宝，一边从包里拿出一块肉抛在元宝面前。吕律在山坡上看到这一幕，不由心头一紧，不敢停留，加快脚步朝着地印子赶去。到了庇护所时，吕律正好看到大鼻涕准备用石头砸元宝。元宝，住口！看着元宝正要冲冯德柱的脖子上咬，吕律立马叫住了他。自己初来乍到，一来就闹出人命，秀山屯的人会怎么看？哎呦，要打死人了！你纵狗咬人，还敢打人，杀人了！咬你怎么了？我打你怎么了？想杀我的狗，老子先弄死你！你给我吃！他说着，将冯德柱带来的插着钢针钩子的肉块往冯德柱嘴巴里塞。你他妈自己想干什么？心里就没点逼数吗？还敢反咬一口？
你第一次来的时候，老子就已经知道了，就等着你上门呢。大鼻涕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来干嘛，想偷熊胆是吧？觉得我一个盲流好欺负是吧？哼，我看你特么是在找死。我一时糊涂，我不该动你熊胆的歪心思。你大人有大量，放过我吧，我知道错了。记住了，我是没地没房的盲流，就烂命一条，想要回来报复。可以，你尽管来，到时候看看究竟是谁弄死谁，弄死你我顶多跑路罢了，最好别再惹我。滚！冯德柱此时如获大赦，那还敢停留？站起身来，一瘸一拐地钻进了林子。护家、灵巧、听话，战斗经验丰富，还不吃陌生人给的东西，这是条好猎狗啊！同样是猎人，吕律对能拖出这样一条好猎狗的刘炮充满了敬佩。现如今元宝跟了他，理应得去人坟头看看。虽未曾谋面，但能拖出这么好的猎狗，足以说明你刘炮二字名不虚传。现如今元宝跟了我，也是承您的恩惠，死者为大，请受我一拜。就在这时，一名妇人从身后的陵墓间走了出来。你就是王医生说的那个外乡人？我叫吕律，请问你是？我姓段，这坟里头的就是我当家的。我听王医生说元宝跟了你，今天专门过来看看。元宝啊，当初怎么都弄不回家，在这里也差不多陪了这死鬼快3年了，没想到还会主动跟了你。哎，元宝可是条好狗，希望你以后好好待它。妇人的一番话定下了元宝的归属。从现在开始，吕律带着元宝出现在任何地方，都不用担心有人指手画脚。一人4狗回到地印子，简单吃过午饭后，吕律领着他带着3条狗仔上了山，继续开始攒钱大业。也是该给3只狗崽子取个名字了。我想想，黑狗叫黑虎，白狗叫白龙，至于花狗就叫花豹好了。龙虎豹，我他妈真是个人才。接下来几天里，吕律每天都领着元宝一家4口上山打猎。狗崽子活动量大了，能生长发育得更好，而且它们需要更多的野，才能适应野外。渐渐的，吕律也发现了元宝更多的特点。这狗香头极好，是标标准准的抬头香，能轻易从空气中分辨出猎物的气味，而且它的呼呜声提示也轻重不同。发现小动物的时候，它叫的轻缓，越大越凶猛，它的叫声也越凶猛。虽然没有枪，但这几天也收获颇丰。灰狗子皮70多张，兔子皮13张，野鸡长长的尾羽也攒了不少。东西送到区上国营店的收购点，直接卖了100多块。爷们，你这收获可以啊，可是天天玩个弹弓，打灰狗子、兔子、野鸡，那就不够爷们了，那叫娘们。你几个意思啊？我意思是说，爷们就该玩枪。我要是有枪，谁愿意用弹弓啊？枪我有啊，只要价钱到位，啥枪都有，哪怕是炮也能给你整来。听上去很夸张，但吕律却知道这话不假。国营商店或是土杂店禁止公开售枪了，但总有能人有自己的办法。5、6半多少钱？实话，5、6半可以说是打猎最好的枪了，1200。38大概呢？500，还可以送你30发子弹。还有没有其他便宜点的枪？这已经很便宜了，爷们，实话跟你讲，只要钱到位，啥枪都有，哪怕是炮也能给你整来。听上去很夸张，但吕律却知道这话不假。他记得在后世93年的时候，有2个村火拼，双方集结了5000人护工，甚至出动了土枪、还有一些重武器。也是从那时候开始，禁枪力度进一步加大。我全部家当200不到，等我攒够钱再说吧。吕律转身就走，现在他心里只剩一个念头了：钱，搞钱。回到地印子，吕律远远就看见站在门口的陈秀玉。媳妇儿，不，老妹儿，你咋来了？我哥的伤好了大半了，今天已经能下地走动了，所以在家里特意做了些饭菜，想请你到家里坐坐。就一顿饭的事儿，还特意跑那么远过来？或许在你看来是小事儿，可在我们全家看来却是大恩。今天这顿饭你务必去一趟，我妈我哥老惦记着你。还有我，你不去的话，我回家也不好交代。行，你稍微等我一下，我带点肉过去。提着熏肉，吕律看着前面领路的陈秀玉，脑子里一阵恍惚。前世结婚后，吕律整天忙于生意，家里的事务都是陈秀玉一人在操劳。后来为了方便干活，他将一头好看的头发剪成了短发。为此，吕律没少抱怨，说他全没了初见时的柔情，妥妥一爷们。哪有女孩子不爱美的？若是我们顾家点，又怎会让一个女孩子有如此大的转变？回顾往昔，吕律只觉得一阵揪心。陈家这顿饭除了请吕律外，同时也是请了王德明。陈秀清之所以恢复得那么快，少不了王德明这段时间的精心治疗。就在几人喝茶聊天有说有笑时，一旁的马金兰却拉住了陈秀玉。闺女啊，你觉得吕律他人咋样？挺好的一人，只是挺好吗？我听一声声律哥叫得可亲了。妈，你在胡说些什么呢？小吕人是不错，可惜是个盲流啊。盲流怎么了？这人有本事，在哪不能活？都开始帮人说话了，看来是上心了。这才见过几次面呢，得再观察观察。自古但凡疼爱自己子女的，娶妻嫁女向来慎重，马金兰也不例外。此时天色已经渐暗，吕律想到守在家里的元宝还没喂食，便起身告辞。从陈秀玉家院子出来，吕律顺着土路往地印子赶，可刚走没几步，右脚心忽然传来尖锐的疼痛，激得吕律提脚蹿跳起来。谁特么的这么缺德，钉子随便扔。
吕丽抬头看了看，发现钉子的位置正是秀玉家的邻居怂狗家门口，十有八九就是他家乱扔的，但无凭无据去找人家，对方肯定打死都不承认。吕丽知道这家人的德行，只能忍着疼痛继续往低印子赶，想着以后有机会再收拾他们。因为脚受了伤，吕丽只能在低印子中休息。幸好有陈家兄妹和王德明的帮忙照顾，几天时间里，吕丽的伤就好得七七八八。耽误了几天，为了尽快挣钱，吕丽领着元宝顺着河流边的草甸子朝里面深入。一路上去，在元宝的提示下，吕丽打到2只灰狗子，被他放血后装在随身的包里后，继续在周边的缓坡林木间转悠。听到元宝的叫声，吕丽精神一下子绷紧。按以往的经验，附近准是有猛兽出没。以我现在的条件，碰到稍微大型点的野兽会非常危险。可元宝发现的究竟是什么？我就远远的看看，不惊动应该没问题。元宝发现不同猎物叫声不同，吕丽早已经注意到这一点，但元宝不会说话，无法告诉他，这就需要他不断的摸索，去主动分辨。往前走了一段路，突然间，吕丽看到前方水潭边的石头上站着的庞然大物时，头皮一下子麻了。尼玛，再往前走就送到棕熊面前去了。兴安岭的山里水流纵横，而这些清澈的河流中滋养着上百种鱼类。这棕熊显然就是在河沟里捕鱼。这大块头猫了一冬，现在入春了，正是它急需补充能量的时候，惹不起也不敢惹。吕丽紧紧地抓着大斧扶柄，双脚轻缓地一点点后退。可就在这时，棕熊也注意到了吕丽这边的一人四口，猛地移动，朝着吕丽狂奔过来。来不及多想，吕丽转身就跑，可人哪里跑得过熊啊？就在他都以为自己会有灭顶之灾的时候，元宝却是转身着朝棕熊冲了出去。吕丽往前冲了一段，脑袋里很慌很乱，但听到元宝的吠叫声，却是如同有一道闪电在脑袋中闪了一下。这些日子的相处，元宝已经不知不觉地在他心里扎了根，如兄弟一般，被他视为自己在这荒野山岭扎根的最大助力。而眼下元宝这样的举动，纯粹是为了拦下棕熊护主啊！如此灵性的猎狗，损失了必然是我终身的遗憾。吕丽在这一刻不知哪来的勇气，猛然停下脚步，转身看向朝着棕熊迎面冲过去的元宝。可就在这时，3条狗仔已经跑到了棕熊不远处。元宝护崽势必会跟棕熊殊死，而最终的结果，吕丽都不忍往下想。他强自稳住心神，双眼四处扫视，看到10数米外有几块山石，一个疯狂的想法蹦了出来。他立马提了斧头，朝着那山石跑了过去。被激怒的棕熊不顾的元宝撕扯，对着吕丽狂冲过来。看着棕熊迎面朝自己冲来，吕丽将弹弓快速往腰间一插，随手提起放在一旁的大斧，双手紧握斧柄，严阵以待。他脚下的石头并不光滑，对于能轻松上树的棕熊而言，爬上来并不是难事儿，但却肯定会被阻挡一下。吕丽要的就是这个时机，他很清楚自己只有一次机会，就是现在。吕丽看到棕熊在元宝的撕咬下没了动静，这才终于放下心来。短短2分半钟，但却惊险万分。此时一松懈下来，吕丽只觉得自己浑身的冷汗似乎都将贴身衣物浸透了。晃过一些进来的吕丽，捡起地上的大斧，小心地靠近棕熊，又在他脑袋上狠狠地来了一下，确定彻底死透了。他这才拔出随身带着的小刀，对着棕熊开肠破肚。铜胆，这枚熊胆应该能卖好几百了。再努力，拥有枪的那一天近了。吕丽将棕熊的心脏取出，又挑了几块熊爸身上的好肉喂给元宝。回到地印子，吕丽烧了水，将熊胆放在水中蘸烫好，随后将熊掌挂在墙壁原木上阴干着。做完这些，便直接躺在床上，沉沉地睡了过去。第二天，外面下着毛毛细雨，熊肉还在山沟里，吕丽需要去秀山屯找车把它弄回来。朝着秀山屯的方向，一路上吕丽又随手打了几只野鸡和灰狗子。爷们打猎呢？哟，弹弓，你这弹弓做的挺别致啊，叉子不错。吕丽皱了皱眉，他不认识这两人，印象中在秀山屯就没见过。我到秀山屯找人，就顺道随便转转，有没有什么收获？就一把破弹弓，能干啥？这有啥好问的？难道还能打熊打野猪？别浪费时间，赶紧走！马上走，马上走！江哥，你等我一下，我用手机开个导航先。准备出发，全程3万公里，15000公里后掉头。两人顺着山道往高树林子里走，吕丽看着他们这样的组合，觉得有些奇怪，他们到底是来打猎的，还是来旅游的？朱哥，干啥呢？我在山上砍几根木头回来，也不知道是哪个缺德带冒烟、放屁带拐弯的损色，把车直接停道上了。我刚从屯子后山下来，碰到2人带狗进山打猎，估计是他们的，看着也不像是屯里人。这一时半会儿怕是也回不来，我帮你搬过去吧。爷们，这木头可不轻，你脚好了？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没事儿。在吕丽帮忙下，两人很快就将木头搬到了周方静家的院子里。掌柜的，家来客人了，大兄弟屋里喝水。听这叫法，吕丽就知道这女人是周方静的媳妇儿。可女人样貌和衣着打扮给吕丽的感觉不像是山里人，气质上就格格不入，甚至有些不正经。喝水就不用了，我有点事，还需要周哥帮忙。啥事啊？周哥，昨天我在山里打了头熊爸，那熊肉我一个人要不了，
扔山里又可惜，麻烦你等会帮忙拉回来，给屯里人分分。雄霸能一个人干掉雄霸，爷们好本事。行，正好找你讨点熊肉尝尝。打到熊了，大兄弟好能耐。媳妇儿，你就在家等着，我去帮忙给拉一下，回来再给你做饭。周哥，我看你对嫂子挺好啊，还想着赶回来给她做饭。没事儿，其实你嫂子也会做。你嫂子这人吧，是大户人家出身，娇贵了些，愿意跟我这样的山里人过日子，那就是我的福分了。吕丽闻言微微愣了下，大户人家，我怎么看着觉得像大炕人家卖大炕的？在吕丽的记忆中，前世周方静的媳妇是一个老实本分的女人，可不是她刚刚见到的那个。回到了地印子，吕丽取了熊皮、熊掌和一些肉后，将剩下的让周方静拉回秀山屯。2个半小时后，就在一干人正在热闹的分肉时，屯子后边林子里慌里慌张地冲出2个人。郑三，你看看你养的啥狗了？一天天吹得像是能干老虎，结果到了关键时刻，连只野猪都定不住，定不住就不说了。头狗被挑，剩下的2个夹着尾巴就往回跑，只知道往咱们后边缩，啥玩意儿啊？翔哥，这事儿不能怪我啊！要是你枪能打得准，1枪就能解决了，那有后面那么多事儿。我他妈也是第一次用这种枪打猎，别人打狗我一听到枪响，那跟发号施令似的，咬得更凶更厉害。你看看你的狗，只知道夹着尾巴跑，你他妈还好意思怪我？翔哥，你这是要干嘛？起开！翔哥，这事儿就做得太过分了。再怎么说也是我养了2年的狗，你2话不说就打死，这是我从小养大的。你养大的又咋地？老子今天差点被他们害死，这样的废狗不打他们打你啊！你小子挺不服气是吧？怎么想跟我干仗啊？你敢吗？就连你爹见了我也得远远的站一边去。郑三听到这话，整个人愣了下，激愤的神情渐渐缓和下来。这李庆祥是郑三父亲所在林场厂长的儿子，而郑三的父亲只是承接林场外包伐木工作的一个把头，想方设法讨好还来不及呢，又怎敢得罪？强哥，是我错了，只是这狗好歹养了2年，狗虽然不太好，但脱狗的时候也费了不少精力，多少都有点感情了。我这也是急了才乱说话。下次再敢用那种眼神看我，我他妈真崩了你！下次再也不会了。郑三了解李庆祥这人，为人喜怒无常又蛮横，就不是能讲理的主，人送外号2杆子。随后，他默默地走到2条猎狗旁边，准备将2条狗埋了。你这是干啥？野猪没打成，这狗带回去吃呀，狗肉还是相当不错的。埋了多可惜，就你抱的哪条要壮实些，得有80斤往上吧？就它了。听到这话，背对着李庆祥的郑三面色一下子变得很难看，又一股火气冒了出来。猎人向来爱狗如命，狗死了，对于猎人而言，那根心头被剜了一刀似的。打死我的狗，竟然还想着吃狗肉，简直欺人太甚！我一定要找机会将你弄死。行，就按翔哥您说的办。那就将狗带上，咱们就回去。哦，这熊霸是咋打死的？没看到那头骨上那么大的虎口印吗？这熊是被一斧头砍死的。爷们，那边那台车是你开来的？是啊，咋了？你说咋了？开个车挡在道上，是人干的是吗？李庆祥听到这话，心头相当不爽，可这是在别人屯子里啊！我马上开走。这位大哥，砍死这熊的猛人是谁啊？你们早上不是在后山见过吗？就是拿着把弹弓打灰狗子的爷们。是他。李庆祥万万没想到，早上碰到的拿着把弹弓打灰狗子的人，会是这样的猛人。在李庆祥正要开车回去时，正好看到了路过的陈秀玉。没想到这屯里还有这么漂亮的姑娘。郑三，这屯子有意思啊，以后有时间咱们可以到这屯子周边多转转。另一边，吕律不知道自己砍死一头熊霸的事儿，在秀山屯引起了多大的轰动。吃过饭后，在地印子前的空地上生了柴火，一边烤火，一边用钝刀铲着熊皮上厚厚的油脂。绿哥，你们咋过来了？我们就是过来看看绿哥杀熊霸的时候有没有被吓到。刚开始的时候确实被吓得不轻，后来熊霸被元宝拖住，我本可以趁机跑掉的，但是为了救3条狗仔，我是自己回去杀熊的。杀了熊回来，好好睡过一觉，没事了。绿哥，你做这个风筒是干嘛用的？上次你哥受伤的河边，那段树上不是有一群蜜蜂吗？我想给它弄来养着。随后在几人的聊天中，陈秀清有意无意地打探着吕律的底细，毕竟他也看出来自家妹子的心思。作为哥哥，他有义务替妹妹把好关，而吕律也清楚陈秀清的想法，对于自己的来历丝毫没有隐瞒。